后面呢，咳而脉浮者，后补麻黄汤；咳而脉沉者，泽西汤。这个泽西呢，就是红大戟，大戟。我们在食枣汤里面呢，有大戟、原花，这个甘穗。这个泽西呢，就是大戟。大戟又叫做红大戟，红色的红大戟，因为颜色是红的。好，那这里2个处方，一个是后补麻黄汤，一个是呢这个泽西汤。这2个处方都是用在肺气肿。我刚刚讲的月杯汤加半夏，是我因为我们本来没有肺气肿是因为抽烟抽了一段时间以后造成肺气肿，把它治好就好了。这个是本身的病没有好，有日积长年累月下来以后变成肺气肿。那有2个方子，一个是脉浮者，一个是咳而脉沉者。浮代表说病人有表症，同时又有咳，这种肺气肿呢就是后补麻黄汤。如果咳而脉沉者没有表症，病在里面，就是泽西汤。诸位看这个处方就知道，我们怎么样子，什么时候用这个处方？看麻黄、石膏、杏仁，不是麻杏甘石汤吗？老师，那个甘怎么不见了？没有甘草，没有甘草。为什么没有甘草？我们在治疗这个咳嗽、痰饮咳嗽的时候，甘味的会增腻，增加了腻，就是这个反而会增加痰饮。所以我们一般来说不用甘味的药，甘草拿掉。那其他的半夏、细辛大家都知道了。那这里加个小麦，就是因为这种肺气肿一般来说都是久病，不会一开始就得到，除非是意外你车祸或者什么插到你的肺里面去，或者你跟打架，对不对？跟人家起冲突打架，刀子插进去或者产生的肺气肿，这种才是临时的，否则都是常年的久病。那用了小麦原因就是希望帮助你病人好消化。好消化，只此而已。所以这是肺气肿用来有表症的时候，那肺里面很热才会麻杏甘石汤，有没有？才会用到石膏、杏仁这种东西。那小麦你不要加太多，加这个2汤匙就可以了。你不要拿1大碗下去，